我总得知道啥原因吧？这咋的了？这就突然间呢？你自己不知道啥原因吗？好好的想，细细的想啊。什么原因呢？你给我整懵了。哎，媳妇儿，睡觉啊？睡觉你先出去先。干啥呀？你先出去完了，你听我就对了。怎么的呀？让不让人睡觉啊？看看你手机。干啥呀？刚给你转200块钱。不是大晚上给我转啥钱呢？我睡觉了，我不出去了。睡啥觉啊？给你转钱了，你出去玩去吧。别搁家睡觉了，睡觉都没意思，出去玩去。这怎么的呀？这孩子，这是我媳妇儿，买的，是我媳妇儿吗？咋不是你媳妇儿呢？这怎么的？分裂了，精神分裂了？那你才精神分裂呢。关门了啊，睡觉了。不是，那我总得知道啥原因吧？这咋的了？这就突然间呢？你自己不知道啥原因吗？好好的想，细细的想啊。什么原因呢？你给我整懵了。咋的了？咋的了？啊？你不明白咋回事啊？昨天晚上你干啥了？想不想起来？我干啥了？睡觉以后，睡着以后，扇嘴巴子了？你再扒扒。我咋掐你了？就3个动作，就给我整急眼了。啥3个动作？你这一天神神叨叨的呢？磨牙、放屁、打呼噜，就3个动作吗？只有3个动作吗？我没说错吧？啊？那我就睡。刚磨牙，磨完牙吧，我寻思消停了吧。嘎家伙，咱就不说了。完了就打呼噜，那家伙跟打雷似的，那家伙妮儿的，我刚给他哄睡着，嗷一下就醒了。你说你烦不烦人吧？你说你还让不让咱俩睡觉了？那都纯属意外，肠胃不好，放屁，磨牙是怎么的呢？睡不踏实，打呼噜呢，睡得不香。哎呀，一天说你都可有理了，你都是理，你是张有理，行不行？行了，张有这回理。给你谜底拆开了吧？哎呀，张有理要睡觉了啊！别打扰我了。你别有理了，我给你发钱，你也别跟爱跟谁有理跟谁有理。不是拜拜哎，不是，是谁给你的勇气让你这样式的呢？拜拜啊，你以为你是什么好人呐？咋的呢？我咋不是好人呢？啊，我咋不是好人呢？哎呀，你是好人，那玩意儿睡觉扇人嘴巴，这么多年也没吱声呢。扇谁嘴巴子了？我给你学一下子啊，你就这样式一挥手，叭就一个小嘴巴，你再削一下我看看来。就是这样叭一个小嘴巴。你那200块钱想不想要了？不是我要那200块钱有啥用啊？我现在就想睡觉了。那我不行，我再给你发200，可能不太够，是不是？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这2天我都不回来了。这2天啊，啊，我给你400块钱，我是啥呢？你1个月都别回来了啊！再见。那你再给我拿点儿，你再给我拿点儿，太少了。